来解决黑色的问题。这是看的是企鹅，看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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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企鹅站在那个并鞋上面，看到企鹅站在并鞋上面，很绝望啊！那个企鹅看到那个站在并鞋上面，很绝望啊！企鹅站在并鞋上面很绝望啊！企鹅站在并鞋上面很绝望啊！看到温度越来越低，越来越低啊！它一点办法都没有啊！感觉温度越来越低，越来越低，一点办法都没有。感觉温度越来越低，越来越低，感觉它一点办法都没有。感觉温度越来越低啊，越来越低啊，它感觉一点办法都没有。感觉温度越来越低啊，越来越低啊，它一点办法都没有，它就只有在那边喊啊，太冷了，太冷了。是啊，他一直喊啊，太冷了，一直在喊啊，太冷了，一直在喊啊，太冷了，一直在喊啊，太冷了。但现在看到那个飞碟啊，飞碟即使路过北极啊，它也没有给他们传能量啊。北极啊，没有传能量到北极啊。没有传能量到北极啊，所以啊，那个飞碟路过北极的时候是把那个红外线是关掉的，是把那红外线关掉的，是北极的时候把红外线是关掉的，但我不知道原因，但我不知道原因，当然不知道原因，当然不知道原因，当然不知道原因，让我看到啊，看到啊。看到啊，又在下雪啊，下雪啊，有个飞碟路过的时候啊，他特意把那个红外线关掉了，特意把那红外线关掉了。如果不关掉，会什么个结果呢？会冰雪上面会那个北极会产生那裂缝，因为那受的不轻呐，会产生裂缝，会产生裂缝，会产生裂缝。会产生裂缝，如果产生裂缝了以后啊，它会散开呀，向其他地方散开呀，散开以后啊，那就是大冰山了，那就泰坦尼克号就是不但发生的了，泰坦尼克号就不但会发生的了，所以啊，它就没有把那个北极那边释放那个红外线了。没有在北极那个释放红外线的，没有在北极释放红外线的，一旦离开的话，就滑出去了一块块，就不但把那个泰坦尼克号沉没，而且这些漂流到其他地方啊，一旦释放开啊，那海水就不是上升一点点了，那海水不是上升一点点了。所以啊，综合考虑来啊，北极那边啊，不断的在下雪啊，它上升的海平面的高度啊是有限的。但是如果给它释放红外线以后啊，产生的裂缝啊，那滑出去的那些啊，一个个可以成为板块，那种融化出去的冰雪的。造成的海平面升高，不是叫有限的了，是很明显的上升了，是很明显的上升了，是很危险的。所以啊，非得经过北极的时候，他就把那些温度关掉了，就没有给它释放红外线。那企鹅怎么办呢？他一直喊冷啊，一直喊冷啊。一直喊冷呐，一直喊冷呐，
能忍受吧？他说能忍受，他说能忍受，但是担心后来忍受不了。他说能忍受，但是担心后来忍受不了，能忍受，但是后来会忍受不了。哦，飞碟上把检测数据告诉我了这边，才告诉他，已经到了极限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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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温度不会再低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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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温度不会再低了，那已经不寒了。那就不寒了，那个企鹅寒冷呢，是为未来寒冷的，为未来寒冷呢，目前还是在能够忍受的范围之内目前还是在能够忍受的范围之内目前还是在能够忍受的范围之内哦，知道了。